第三课是呃，将讲解，诶，原理陈述关系。呃，第三课是的学习目标有两个：第一，了解高丽陈述为元朝的背景及原因；第二，了解原理陈述关系的样貌与特征。传统时代的中韩关系。 诶，通常与朝贡册封关系得以呈现。在这一关系中，韩国虽然兴趣上承认中国的优越性，但实际上其自身的独立性是得以完整保留的。然而，呃，在原理关系中，嗯、呃，高丽是完全成熟于元朝的，啊、呃。 就这一点而言，其与通常的中汉关系有所不同。高丽陈述为元朝的背景和原因为何？两国之间这种程述关系的具体样貌会是怎样的呢？在课前互动中，将对诶、呃、两个问题做出回答。第一个问题。 中韩之间传统的朝贡册封关系是什么样的呢？答案是，呃，韩国在形式上认同中国的优越性，借、呃、以保障自身完整的独立性。第二个问题，在陈秀与元朝之前。 高丽为为周边国家建立外交关系的，呃事例有哪些？答案是：呃高丽与宋、辽、金分别建立了朝贡册封关系。下面下面进行第三课序的内容。十三世纪中叶。 元历两国，呃，重建友好关系后，呃，元朝在近一个世纪的时间里，对高丽内政进行了深度干预。在程呃，在陈述为元朝之前，高丽分别与宋、辽、金建立了朝贡朝贡册封关系。高丽在形式上。 呃，承认他们的优越性，但是，嗯，就算完整的独立性也能得到保障。所以，这些皇帝对呃高丽国王产生不了任何影响力。但是元朝的皇帝要求，嗯、呃，高丽学呃高丽使者就位之前。 呃，必须呃先得到自己的允许。另外，呃，随意废除国王，呃，并另外付出呃他人行位的事情也偶有发生。更有甚者，时不时的还会呃召唤高丽国王入元，并长期拘留。像这样，元朝皇帝对高丽国王的。 影响颇深。元朝皇帝为了维持这种臣属关系，共同用了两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，频繁要求高丽国王进朝。在元朝之前，韩国的君主从未向中国皇帝进朝过。然而，元朝传统的认为， 陈述过的君主的清朝是保证其陈述的唯一象征，因此，呃，在十三世纪初，呃，两国呃第一次相未开始，元朝便一直就意要求呃高丽国王清朝，结果十三世纪中叶，高丽国王的清朝。 成为了现实。此后，元朝皇帝随时命令高丽国王秦秦朝，当时的高丽国王不得不呃照做。呃，元朝皇帝嗯借、呃、此确认呃高丽国王的忠心，并更加强双方的成熟关系。第二种方法。 呃，命令高丽使者必须呃服务于呃皇帝的切选。元朝从建国初期开始，为了巩固与臣属国之呃臣属国之间的臣属关系，都会要求臣属国将世子作为人质送往元朝。 他们在元朝主要承担护卫皇呃皇帝，或者在皇帝身边处理日常事务的工作、呃。通过这种方式，呃，元朝皇帝使得这些事者对自己绝对服从。嗯、呃，结束这种工作的事者回国后。 会被扶持上位。呃，元朝借此强化对臣属国的统治。呃，这个图是呃，中世波斯帝国描绘元朝皇帝的学呃学学的图。呃，可以看到他们在皇帝和皇后身边处理着各种事务。 从两国战争时候开始，元朝元朝就要要求高丽进献使者了。结果在重修友好关系后，高丽使者第一次被派往元朝。之后，元朝呃元朝方面呃持续要求呃高丽进献使者。 并且必须完成任务后，能、呃、方可回去继继位。这些学者在服务于切学的同时，为元朝皇帝呃建立了牢固的主从关系。也正因此，嗯、呃，在这之后几位的高丽国王也很难从呃元朝皇帝的影响力当中,中挣脱出来。 以下对第三科室的内容做一总结。高丽与元朝建立了牢固的呃亲属关系，其结果是高丽的政治独立性遭到了呃极大破坏。